为了迎接中秋节，牛车水的街道已经换上了新装，化为一片绚烂的灯海。今年的灯饰以花卉为主题，设计更加亮眼，绚烂多彩，百花齐放。今年牛车水的中秋节灯饰首次以花卉为主题，延绵克罗市街上段和于东玄街长达280米。主办方花了2个月的时间设计，再从中国请来50名灯笼工匠，耗费1个半月手工制作所有3100盏灯笼。我们已经把整个牛车水当作是一片花海，各种颜色都有。其实在月色下、灯光下是很漂亮的，希望大家来欣赏。由牛车水今生公民咨询委员会筹办的牛车水中秋节庆祝活动将在这个星期天正式开锣，到时还将会有手绘沙画表演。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阿爹还会三街去过，1941年轰炸机经过，一枚炸弹在街头降落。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阿妈还的卡上我，虽然那时候霸王车很多，他却依然骑单车去工作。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的童年在女皇城过，一番半顶的竹背后，小小的林子里曾经是孩子们的我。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的小学从前在小坡，你是不读是考试是先跑到四马路的门前说声哦阿弥陀佛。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们都曾一无所有过，现在拥有的不算什么，但是比别人珍惜的多。哦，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表演金刷灯来咯，是新马转当主机，都还当当屋企好得多。马雀仔当主机，登上街头望阿姨，阿姨梳直玲珑髻，撮的红花伴街围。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的童年在女皇城过，一方半亭的竹背后，小小的林子里曾经是孩子们的我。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的小学从前在小坡，平时不读书，考试之前跑到四马路的庙前说声哦阿弥陀佛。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们都曾一无所有过，现在拥有的不算什么，但是比别人珍惜的多。我们这里是新加坡，我飘摇金色灯来落，谢谢麻雀当竹鸡，都还单翻屋企好得多。麻雀当竹鸡，都还单翻屋企好得多。起舞梦轻盈。
着，但愿人成就，千里共婵娟。
的亲密，满人间。亲切池塘，鸳鸯戏水，红裳催改鬓的脸开，双双对对恩恩爱爱，这软风儿响，这好花吹，柔情蜜满人牛车水中秋节庆祝活动呢，今天晚上正式开始，活动将历时一个月，让公众尽情地享受节日的欢乐。3, 2, 1。副总理张志贤为牛车水中秋庆祝活动主持亮灯揭幕仪式。舞龙表演是今年庆祝活动上的一大亮点，由花卉形状的灯笼打造的龙身长28米，创造了最长龙身的新加坡纪录。活动上呢还有很多本地艺人的表演，虽然是庆祝传统的节日，但是表演却增加了现代的色彩，让观众看得尽兴。